世界上最聪明的猪，这猪画出的画竟然卖出了20000英镑。这只猪叫卡索，卡索的主人偶然间发现它有画画的天赋。主人本来以为卡索就是胡乱涂鸦，结果国际顶级艺术家马乔略·奥泽普盖顿在看到他的画作后，竟然表示这些作品很有天赋。另一位有名的收藏家也表示小猪的作品用色非常有趣，这瞬间就让卡索爆红。他的主人于是给他专门组建了绘画工作室，甚至他的作品还在柏林、巴黎、伦敦等大城市举办了画展。其中这幅花了几周时间创作，名字叫做《狂野与自由》的作品被别人以20000英镑买走。卡索的作品里最低的一幅也要1750美元，而且还很多人抢着买。卡索至今已经创作了400多件原创艺术作品，而每完成一件作品，他都会用鼻子蘸上颜料，在画上盖上一个特有的章，这真的是仪式感满满啊！甚至瑞士的某品牌手表还请他设计过手表，这就是卡索的设计作品。许多人说很有艺术气息。卡索本来只是一只普通的肉猪，最后却活成了网红艺术家。作为普通人，你们觉得这样的动物画作值得推崇吗？